主料，黄油30克，小麦面粉85克，鸡蛋5个，辅料，牛奶，糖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备好所有的材料，黄油慢慢融化，把鸡蛋打散，加入糖慢慢搅均，加入牛奶，深入面粉，用打蛋器打发，有点稠就又加了点牛奶，慢慢有点香泡的感觉，不过这样正好。电饼铛加热，一勺一个，把面液倒在中间，让它自己向两边漫开，是不是好圆？一面金黄后翻面，两面变黄就可出锅。烹饪技巧，这里的牛奶和油奶糖了之类可以随意，照样可以做得很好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